即使给我3亿美元，也不再扮演杰克船长。却在得知医院患病的孩子们将这位海盗视作对抗病魔的最后勇气时，却悄悄地食言了。当看到饰演加勒比海盗的德普为了医院患病的孩子们穿上杰克船长的服饰看望孩子们时，在那一刻，我好像不那么期待加勒比海盗6了。那时的他找到了加勒比海盗电影的原班化妆师，花了几个小时把自己还原成那个戴着眼线的船长。他戴着那顶三角帽，拿着弯刀，摇摇晃晃地走进病房。他用电影里的语气跟孩子们聊天，用经典动作和孩子们玩闹。他和孩子们玩海盗游戏，和孩子们合影。临走时，给了每一位孩子一枚象征永生的阿斯特克金币，因为传说透过金币的人，死神永远追不上他的船。他将温柔藏在最古怪的面具下，并告诉孩子们，海盗从不空手而归。所以他拿走了孩子们的遗憾。在那一刻，出现在孩子们面前的不是好莱坞的巨星约翰尼·德普，而是孩子们心里的杰克斯·泰罗船长。我向上帝发誓，说我不会再演杰克了，但我不相信上帝，不是吗？ What be our head, Captain? We shall follow the stars, Master. Aye, aye, Captain. 记得点赞关注哦。